国宝之外，今年过年呢也可以体验到所谓的传统民俗艺术，像是吹糖、画糖，还有板印年画等等。不止小朋友玩得很开心，就连大人也能够因此回忆起童年。啊，等一下，我们把它吹大哦，轻轻吹哦，要不然吹太大变老鼠哦。好，轻轻的哦。哦，好啊。传统的吹糖不止孩子玩得开心，大人也看得目不转睛。做的是什么？老鼠，但又不像吹太大力了。兔子，为什么你选兔子？因为今天是兔年。以前小时候很多这种童玩啊，很久没有看过这一些记忆的，所以今天带他们来体验一下。还有这个画糖也是很多人的儿时记忆，老师傅两三下像变魔术一样，只要孩子开口都难不倒他。这囡仔讲要甲你买一支枪啊！啊，你做好伊无？啊有啊，做好呀！啊发票一张好呀！伊讲我哪够发票？我讲这支枪要爱有牌。这么多的传统民俗技艺，这里不是庙口，而是故宫博物院，民众可以 DIY 做一个属于自己的艺术品。今年是兔年，觉得图案很可爱，比较特别。第一次做版画，对。迎接兔年，在大厅还有大型的气球作品，新春开运兔向大家拜年。所以我们这次呢，用那个人形的兔来代表我们兔年。好，那还有一些就是我们古代的君王的那个一些官服的形象。这个作品总共用了将近7000颗气球才完成，连不规则的花瓣形状也是用气球做的，看得观光客啧啧称奇。故宫博物院过年期间不休息，而且到大年初四每天都这么充满年味。记者徐恩慈、陈柏玉台北报道。